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一块电动工具的电源，电量指示灯能够正常点亮，故障描述说无法进行充电。遇到这种无法进行充电的故障，我圈一个重点，个人猜测应该是电池堵损坏的概率比较大。接下来第一步，先测试一下这块电动锂电源输出端的电压情况。可以看到，输出端的电压只有 16.1 伏，明显偏低。当电池堵中有某小堵电芯出现损坏的时候，就会出现这个电压情况。拆开外壳之后，可以看到这块电源应该使用时间比较久了，两边的轻壳纸都已经老化变形了，而且它使用的电芯虽然说看不出品牌，应该不是太低质。撕掉两边的轻壳纸，测量一下电池堵的内堵值和电压情况，看看有没有明显的异常损坏。第一小堵 6.1 毫 3.2 伏，第二小堵6毫 3.1 伏，第三小堵6毫 3.1 伏，第四小堵6毫 3.2 伏，第五小堵 5.2 毫 3.2 伏。从测试情况来看，电芯的内堵差和压差并不是很大，无法充电的故障应该跟这个电池堵没有太大关系。那接下来咱们需要看一下这块电源它充放电保护板的情况。大概看了一下，这个位置应该有2颗二极管，现在已经没有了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下面给锂电池接上21伏可调电源，可以看到充电电流为0，无法进行充电。那接下来咱们边充电边测试一下，看看它充电这个回路有没有异常。首先测试一下充电的2个端口，21伏正常。接着测试一下充电这个 MOS 管它的后端电压。MOS 管的后端电压21伏，说明这个 MOS 管已经打开。那故障就很明显了，充电电流通过这个充电 MOS 管出来之后，需要经过这2个二极管才能够到达这个电池堵的正极。现在这2颗二极管都没了，个人感觉这个锂电池应该是用错了充电器，所以说将这2个二极管给烧损了。而这2个二极管在这应该起到一个防倒流的效果。下面从别的废弃电路板上取2颗充电回路上的二极管，给它安装到这个位置，看一下充电功能是否能够恢复正常。二极管焊接完成之后，再接上可调电源，测试一下这个充电 MOS 管后侧的电压。可以看到它后侧的电压已经显示 16.5 伏，明显能够给这个电池堵进行充电了。再看一下可调电源上的电流情况，可以看到充电电流在 1.49 安左右，已经能够正常充电了。这样的话，这块锂电源无法充电的故障就解决了，2个二极管引起的。那好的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如果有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那么就拜拜喽。